无法置信，咒术学校的学生中竟然出现了内奸，此人正是机械丸。在真人使用无为转变，治好羽信吉身体之后，真人马上准备要将羽信吉杀死。而此刻的羽信吉身边已经召唤出了无数的傀儡。不过接下来，真人使用他变大后的手臂，一招将这些杂兵清理了一大半。但是这也仅仅是羽信吉的缓兵之计，因为他已经消失在真人的视野范围。就在真人以为羽信吉已经逃走的时候，他所站的位置突然爆裂开来，发生了剧烈的爆炸，这反而让真人更加的兴奋起来。他的面前正站立着一个高达10几米的超级傀儡，正是机械丸的究极形态。视作0号，真人竟然在这时还调侃起来，说羽信吉天天家里蹲着，竟然还研究出这个大家伙。羽信吉坐在傀儡的驾驶舱内，因为这些年来他一直被困在房间里，而他将17年来所有的咒力都储藏在了傀儡之中，这就是他最大的底牌。在瞬间，他填充了1年的咒力进入傀儡，直接一发大符炮击中在真人所站的位置上，连同面前的大型水坝一起破坏掉。不过这对于擅长灵魂变换的真人来说，这种攻击根本对他没有用。在面对来势汹汹的攻势中，真人幻化成一条鱼潜入了水中。这时无法准确判断其位置的羽信吉直接将咒力填充到2年的威力，又是一发大符炮。但就在他低头攻击的瞬间，真人竟然抓住他头部的管路，来到了傀儡的上方。深知不能让真人近身的羽信吉，此时也拿出了他的武器，四肢储存有简易领域术士的试管，装填好之后，直接将其中一只发射了出去，击中真人的瞬间，这次攻击终于起到了效果。而这也让羽信吉看到了胜利的希望，因为只用他赢下了面前的敌人，他才有机会再次和大家相聚。就在他们准备再次发起进攻时，真人却发动了领域。进入领域后，不管真人有没有触碰到他，那羽信吉也是必死无疑。而就在真人以为已经解决掉羽信吉时，在他背后的机械丸突然站了起来，同时将装有简易领域的手指直接插入了真人的身体。何为简易领域？这是在和平年代，一个强大的存在为了保护自己的弟子不被歹毒的诅咒师和咒灵所伤，而专门设计的一个术士。因为他在陷入别人领域的同时，除了可以保护自己，也可以将对方领域中和掉，从而展开一击必中的简易领域。接下来羽信吉将用剩下的咒力和简易领域来对付夏油，但是万万没想到，真人刚才的死只不过是灵魂伪装的。这时他已经闯入了羽信吉的驾驶室，羽信吉和他的机械丸身死。接下来便是夏油主导的重头戏——涩谷事件，封印5条悟。